给足北京当局面子，巴勒斯坦各大派系罕见齐聚一堂，就连哈马斯都派人到场。نقول بأن الطريق من أجل استكمال هذا المشوار هو وحدتنا الوطنية، ولذلك نحن نتمسك بالوحدة الوطنية. 由巴勒斯坦自治政府总统阿巴斯所领导的法塔组织，尽管是哈马斯世仇，如今双方却上演大和解。23号，央视高调报道，包含哈马斯与法塔组织在内，巴勒斯坦14个政治派系，尽管宗教、政治立场不同，在中国斡旋下签署《北京宣言》，喊出要结束分裂，并加强巴勒斯坦团结。من أجل أن يوقف هذا الظلم عن الشعب الفلسطيني دون فائدة. 巴勒斯坦自治政府一向立场亲西方，这回却对欧美各国态度消极颇有微词。这场大戏的高潮是在各方人马承认自治政府是巴勒斯坦唯一合法代表，就连哈马斯都被划入民族和解政府之中，同时进一步呼吁联合国让巴勒斯坦独立建国。He very much welcomes the signing of the Beijing declaration by the Palestinian factions. I think this is an important step towards furthering Palestinian unity.联合国也对北京宣言表达支持，不过以色列却严正谴责，认为阿巴斯与哈马斯签署宣言。另一方面，这一纸宣言无助于以巴关系好转，甚至对以哈停战也是一点帮助也没有，引发抨击。巴勒斯坦国内大团结恐怕也只是作秀，得利的却是北京当局，让魔爪得以一点一点深入中东。三立新闻参谋长报道。